家烧海鲜想要做好吃，这几个关键点您可不能忽略。河里钓的鲳鱼斜劈成片，锅中五花肉煸炒出油脂。每天都在认真的教做菜，您就点个爱心鼓励鼓励吧，非常的感谢。姜蒜洋葱粒炒出香味，倒入切好的鲳鱼，再喷一圈这个去腥增香的纯粮酿造料酒，一定要冲入开水，汤汁才会浓稠。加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调味，关盖大火烧300秒，最后放上蒜叶出锅。你要是还没学会的话，我就带着鱼去你家教你了。